好，有请周院长。郭委员长，好，刚有没有喝个水？啊，有，谢谢。早上好像对不起，比较有一点点就事论事的紧张气氛了哈。不过我想，真相是越辩越明了哈，真理也是越说越清楚啊。如果说能够就事论事来谈，也未尝不是一件好事啊。谢谢。那对于委员的质询，我的看法是，他们也一定是有所本。所谓的有所本，就是说，一定是别人给他有这个资料，或是呢他自己有发现什么样的问题，他想要去做求证。那你的说明，如果能够让委员信服，或是让委员觉得可以接受，那事情也就过了。如果说你的说明没有办法让委员接受，我觉得你有义务、有责任，一而再、再而三，要把你的意见去清楚的讲明白，也就是不能让这个误会越陷越深。嗯，那可能会影响到你在故宫博物院的里面的一些领导跟行政的工作。是，因为当监督的单位对你不信任也好，或是质疑也好，还是对你产生很多的这些觉得不是一个很理想的一种工作方式，或是一个处理行政方式，我想对你来讲绝对不是一件好事。嗯，所以我还是要请院长，有闲的时候把一些误会要跟我清楚。委员绝对是站在一个希望你更好，希望故宫未来的发展更理想的一个方向，没有一个人会故意来找砸，也没有一个人故意要来挑起不必要的纷争，弄得大家面红耳赤。好，所以这一点我想在还没有开始时间请按下去，你不要我归文静。好，谢谢委员指教。如果今天我就不用管你的话，我可以谈20分钟，我告诉你。你看把我们现场的工作人员气氛也都弄得有点紧张。有点紧张。好，我来请教那个国宝总动员啊，国宝总动员你们现在有在播吗？有，在我们的大厅。大厅不是不大吧？那大厅像小厅吧？还是大厅？B1, 对对啊。那本来以前不是在多媒体那个馆，现在为什么不在那个厅？那个播出来效果才会好啊。如果我们有学生参观，我们一定在那儿大的我们的这个多媒体厅。一天有多少人？如果说不是学生呢，普通大人去。所以我们在外面的话，大家都看得到。那里面的话是经过我们特别安排。是吗？那一天播几次？我们是按照申请，有人就来播。那不过呢，在大厅的话，随时会轮流的在。我们有好几个。我看了都很感动哎，我觉得一个硬的东西，一个历史的东西，一个博物，一个古董，能变成那么活泼，好，不管枕头，不管是白菜，不管什么，我都觉得可以把它整个活化起来哦，应该要主动去多播出吧。我们在儿艺中心是定时播，定时一天播几次。儿童一天播几次啊？叫定时。一天播几？我们大概一天至少四场。一天至少四场。四场。是。一天四场还不够啊！我觉得应怎么样？对故宫来讲，绝对是一件好事啊。好的，我们会你们现在想办法出品人是谁啊？出品人是那个太极公司。不是出品，你出钱，出品人就出钱的人嘛。哦，出钱的人、是两方。我们好像我没有啦，你现在这样子嘛，一个国宝总动员播完，这不是一个出品人吗？那个下你们下面写谁？国立故宫博物院。国立故宫一直都写国立故宫博物院吗？对啊，是国立故宫博物院。没错。那制作单位是这个太极。哦，不管那民间机构，我不管谁制作给你，反正我要知道说你出品人是是什么啊？只有国立故宫博物院。国立故宫博物院，对，确实，对 ，OK， 好，那因为这个东西是故宫的产权，是故宫要永久保存，不会因为谁当院长或是哪些个人而去出品人写他名字，那这样子可能会物换星移，改天你这个院长不在了，换另外一个过来，是不是要重新改？所以我要一个具体的建议，就是出品人就是国立故宫博物院，好的，这样的话就会永久保存，不会有任何争议的问题，哈。那另外就是对于我们建国什么100件国宝亮相啊，你现在是什么在收集，是不是？还是说你现在怎么弄？我们自己藏，我们的收藏，
收藏这个精彩一百是我们自己的收藏一百件啊，精彩的就是一般啊受欢迎，还有最古老、最有历史价值。有没有评鉴过说为什么它叫一百以内？因为你们有65万多件嘛，为什么只有一百件？那一百件谁来评定它是一百件以内？我们有两个管道，一个是我们自己啊、选出来我们的研究人员，另外呢就是我们也上网。嗯，大家的看法是不是？网上的我们的活动怎么样？网上的票选我们再继续办。嗯，网上票选，网页上面网页票选说谁是有资格变成一百名以内的这个国宝，是不是？对。那它占百分比多少？目前还在继续办。继续办会到什么时候结束？到今年年底，应该是今年年底。今年年底会结束。是。那你们在所谓的这些国宝亮相的这个过程呢、啊？譬如说，有些人认为说你根本不应该在一百名之内，万一有争议的时候，你们要做什么处理？有没有想过这个危机怎么处理？譬如说，你现在挑选出来这一百名、但是也有很多人认为，我根本就认为他根本不值得，也不可能是成为一百名之内嘛，你如何来做处理？我们难免会碰到这样的问题。对，我们是从几个面呢、啊？一个是啊，它的本身的价值；一个呢是它的稀有性；一个是受欢迎啊；一个是历史性。所以它有几个面。是，不是说只是啊一个价值，而是说啊，它有的是啊，它的是受欢迎的，像你看翠玉白菜是受欢迎的，可是呢，这个啊。我们看西山行旅是在全世界只有这么一件哦，它的重要性。嗯哼。那你说王羲之的《快雪时晴》，它是在艺术史上是最高的。大概我们是从啊各个面，而不会是从一个面去选。那你刚刚所说的这些都是一百名以内喽？对，这些是你决定就可以了吗？不是我决定，是我们研究人员和刚才我说我们也做票选一些活动。Okay. 嗯，好。那我们知道故宫在我们的预算书上面有一些批评啊，哈，你要把它当成是指教，你不能把它当成是批评，你要把它当成是指教。也希望你们在说明的过程呢能够平和，也不要有情绪，那这样的话也不会到最后演变成为一个待议事的资料，可能回头来那对你们造成的这样子不可预知的这种负担啊。是的，我也希望是你们认真做，别人都看得到。对，那也知道最近您来了很多谢谢好的展览，包括南宋、包括大英博物馆的这些展览。是的，目前是不是都在展？现在目前都在展出。那南宋到12月26号，是大英到2月7号，明年那这个是我们在展览的过程里面，一般民众的反应怎么样？非常的都给正面的，非常正面的。那你们人数上也没有控制？我去了好几次，我都觉得好多人哦，真的是有一点挤不过去的感觉哦。目前我们是有时段的控制，就是每一个时段我们不超过2500个人。最多能容纳多少人？我们在整个故宫按照一天的来算的话，是就是这一个时间，同一个时间的空间容纳多少人？我们以2500为度，2500我们有20几个展览室，是。那2500基本上，譬如说，你们是不是按照有人出去了，一般人再进来，还是怎么样一个流量管制、啊？我们是用用预约，然后用耳机的数量下去算。对。那你的门票呢？门票有没有去算？我看你们门票是来者不拒啊，每一个人只要去买门票，你们都卖，从来没有告诉他说哦，对不起，因为现在人太多了，所以呢，我门票到此不卖了。你们没有啊，你们门票照卖啊。这个门票有钱收就照收啊，这样不能去管制，因为一般来到故宫交通也不是很方便，拿了门票以后当然就进去啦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个我们再会去研究做得更好，我希望是从门票上去控制了，也可以让他知道说，因为今天的预约人数多哈，恐怕在进去的话会造成整个交通整个那个动线的混乱，所以门票控制应该是最直接最清楚的。不能让钱收了，让人家进去挤，会造成民怨。或是呢，在整个卖场，刚刚我们有委员在讲了，某个动作跟他菜齐亚嘞，因为都是那么珍贵的东西，不管它是复制品，不管它是小东西，但是在故宫里面卖出来就是不一样。所以不要让大家觉得像菜市场上、像夜市里面在卖那种感觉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就失去故宫卖场的意义啊。好，我们会努力，谢谢。好，拼起来够厚。水准要顾虑到，谢谢，也让大家在整个动线的观感里面呢，要觉得舒服。好，这一点是我最重要的要求。我想我有机会要再去
做一个抽查，做一个了解哈。谢谢。可能不让你们知道，我自己去看。好的，我去了解。我们会在这方面改进。谢谢。